我前夫，嗯我们两个就是在一起纠缠了10多年了，嗯然后现在离了之后，他还是就是会经常就是那个怨气还是在，经常会发很多那种就是像过年的时候，他给我发信息说什么要杀了你啊什么之类的，就是很多就是包括以前没有离婚的时候，也就是因为性格会出现这种问题，我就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，我就觉得像这种。首先，我们真的要学会接纳。一是我们要接纳他的行为，毕竟你们之间之前有这么一个情感关系啊，这么一个既成事实的婚姻关系以往的，对吗？虽然过去了，但你是希望他更好，所以你要去祝福他。能不能给到他一片引领？比方说，他是不是可以让他，你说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多去哪里啊？去哪里走一走、拜一拜什么的，让他连接这方面的信息，让他有个转化，不是你去转化他。让你鼓励他去做就好了。对，我都现在我就是把他都就是尽量的就不去远离他。对，他的所有的信息都删掉了。是。但是他还是会就是各种会来连接我，然后就各种，因为我觉得我能量不够，不够感染他。对。等我就觉得如果我能量很够的话，我就可以感染他。是的，所以你要做的呢，一是接纳、祝福，再有是提升能量。你提升能量有好处，一是你自己用，再有是呢不轻易被他带走。对，你不被他带走的时候，你才能活出你更好的人生状态嘛。早上来的时候，我在路上和摄影师我跟他分享8个字，叫外息助缘，内心无喘。外就是你现在你的前夫，他是你的缘，你要学会息是哪个息呢？休息的息，止息啊。助哪个助呢？助是顺水的助，言字旁加个者。外息助缘之后，你才能就是我成为一个绝缘体，我不被这个缘带走，止息的这个缘，我才能够让自己内心平静安宁祥和下来，叫内心无喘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修一份定，修一份静，提升你的能量。对，让你自己在这个关系里成为一个不被它影响的绝缘体。就你前面做到的时候删一些信息，该删嘛，已经关系结束了。我们说缘起则聚，缘尽了。就是很奇怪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吧？在去年的时候，我自己曾经打坐，就是已经能够禅定，就我自认为的就是比较安定，比较安，非常定，我可以打坐很久，1个多小时，都非常安静，就是外界都那个，包括他也影响不了我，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影响不了我的。然后那个时候本来我们俩都没有链接了，不知道为什么他又会出现在我的面前。我跟你说为什么，就是越是你要更好的走这条路，上天越会给你安排一些功课来检验你修的怎么样了，修的定不定了，就是有一些关考，有一些检验。就像你上学的时候一个期中考试、期末考试要考一考，在不同的阶段都要有一些考核。它的出现就是，如果它又出现了，又影响你了，说明你这段时间其实只是在向上去修，没修好你的心。对，我懂了。明白了，懂了。提升自己的能量就好。让自己定下来。好，祝福啊。